怎么进了吗？你进了吗？我这儿没有人拿。哦，你没人拿呀？哎呀，你怎么不带指甲呢？指甲怎么不带呢？啊？不带。那你要准备坚持好久呢？啊？播多久呢？没事没事，我播一会儿吧，播一会儿。好吧，好好好的，进去。这个穿过去。这么暗了，感觉。就拥挤的礼物嘞。这个小女孩叫马志认清，比较搞怪的这个，比较搞笑的，她本来就是这个搞笑的风格。充电宝啊，好大的，我有充电宝可以拿嘞。看一下瑞瑞来没有？
说哈达吗？Hello，哎，姐来了。哎，心情好一点了哦，我觉得。还有这吗？吓爆了！他今天来了吧？集中出来了，来了。去跟他一起跳吧。这几天心情不好，这几天心情不好。呀，你妈妈生病肯定心情不好，是不是？现在这几天呢，好一点没有？没有好，还是要住医院吗？还在注意呢。要住多久呢？他们还没说。反正那个病没什么大的问题，不需要等，要慢慢治。对，他们说应该要做手术。哦，做手术啊。哦，反正那个病好像比较常见。你认识这个吧？在辫子那个，不认识啊？叫马正清，他是搞笑的，好像是。啊，以后那个，要和哪个跳？要和前面跳吗？就他们一起跳吗？去吧。这是灯珠卓玛和杨金。一起卓玛，这个是后面那个不认识，戴帽子那个也不认识。公鸡跑不起来，前面有小朋友。哎，玲玲来了吗？
春百货的歌。拉布娃来了，拉布娃终于来了，来这么早的啊？好久没来啊？对啊，我也25天没来。哦，28你头一周应该。退鞋，我们都退鞋。哦。跳这一圈了。我给他打电话，给他说晚一点送过来。他们全部都送吗？你说跟整个队上都送是吧？那次都没送，要不要帮忙的呢？要帮忙的呢？找一个来帮忙，找一个来帮忙。
个秋吉呢？送了多少？送了。勇儿，我给勇儿送一个。白货在这儿，他那个文玉没来嘞。苏拉那边还有几个没送出去，一些没来嘛。哎，这个我这没来了。对啊，我给你发消息的嘛。他办的慢，对呀，我办的是15。好，等会儿那个吧哈，等会儿送吧。那我只我自己一个第二个。哦，好嘛，那就先2个嘛。哎，2个哎，一个那个徐拉姆的嘛。哎，那我要徐温柔的，白色那个就徐温。好好好。徐温柔的，白色那个嘛。好。那里头他白色的那个就是徐温柔的。好，那个就是。我没送你卡片，没得送。好，拜拜。好。
太多让你不要那个在里面献花了。暂时不让，还没恢复。送哈达现在可以了，送哈达现在可以了。鲜花还不知道，应该今天估计给小朋友因为啥子嘛？上学了，可能就好一些吧。因为以前那小娃娃，现在小朋友走了就没有。太多行人了，有好多人不认识，这个长得像扎西拉不就是不显不是。这个车开灵敏点，灵敏，这就确实。哎，咋了？才刚刚来。没有没有。我今天问你，我说的吃汤圆没有？你没哦，没吃汤圆呢。中午就吃什么汤圆呢？吃炒菜。那几个出去嘛？那几个。那个。刚才有3个人哈讨论说，我没让他进来的讨论。哦，谁的吗？啊，对对对。没注意到吧？陆凯琳琳。
因为种种等级，他赶快出掉，导演说你们的意思，想一想以后进来好，你想忍受，好，赶快。随便你叫，反正都是派他们一个。看我说制作的哈，等给那个大的给别人，给你分钟时间哈。分钟时间我不管了。不见。
给这门这眼都总要的那就得所看就赢，来给这门这眼都总要的那就得所看就赢，要的那就得所看就赢。去看送那篮子送，送农业做老大皮送，送农做老没等过，送可就是送给年送，送人农是去把皮送。那个去上车呢？我跑不来了，我还没开我们了。
错。啊，睡着了。那区长错呢？不在了。张错，又走了？没有错吧？没看到人呢。上在这边。在那边。哦。在睡觉觉了。那是永山吗？你戴了帽啊？戴帽子没认出来。熏肉来了，这个戴口罩干嘛呢？几秒钟，在了，哎，没看到他跑哪去了？你看区长错没有？白色的是拉姆娃的嘛？这个是看一下。月亮中东说呀呀
瑞瑞的妹妹回去了，瑞瑞和他爸爸留下来了，应该等段时间再回去。雪珍都跑后面去了。许昌车跑哪去了嘞？收了吗？还有一个嘛，盯着有一个。强马去伤嘛，强马去伤个。去伤吗？是去伤，不是。你的新的嘛？昨天晚上跳那个，是不是？好。嗯。啊，咱终于认识了。新歌对吧？新歌就上考啊，问人资了。昨天晚上跳过的。哎，西西来了嘛，拉面昨天没来。不要投了，发抖了。就新歌现在暂时不跳，想把它取上，什么情况嘛？等会儿就要走了，这是最后一曲了，最后一曲了，最后一曲。不用，马上就结束了。等等，他这现在你把他尾巴怎么弯了？怎么弯了？正常的呀。
知道，你们去我就去啊。下了，结束了吗？完了，再跳吧。刚刚到的。这个音乐放一下。叫啥名字啊？搞忘了。哎，叫啥名字啊？叫啥？马场是的吗？杨德秀木。马场杨德秀木。这个。徐木是吧？弟弟。这个没人是，这哪部娃呢？刘小姐快乐。哪部娃和那个，我跟你说，那个这个好像是你的。等一下我红包明天给你，我现在不用，我现在没带卡，我问一下。我本来想用微信转给你，但是觉得微信没什么意思感，还是用红包给你好一点，好吧？明天我过来。上前。这个你看一下，应该是你的。这个应该，这个你看粉色的卡片，跟那个没回去打那个，跟那个是打印照片，有没有回家？没回家，我说是不是？哦，拉姆娃的话，那个这个是你的。拉姆娃。哎，这是我的。哎，对，这个是你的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哎，我刚刚可以拍进去。哎，拉姆娃呢？拉姆娃，哎，你看。我看找一下拉姆娃。哎，拉姆娃呢？哇，在这里。哎，在这儿到了吧？没有啊，拉姆娃呢？谁啊？拉姆娃。谁没有啊？这边拉姆娃，这儿，你的花在这儿。他提前就送过来了，本来是结束之后再送的。这个，他写的卡片。本来要打印的，没时间，没回去。就是日本朋友，我看看那个内容应该是写的那个，我叫他写的英文的、中文的都有，我叫他手写的。不是我的吗？你的吗？这就是日本朋友送的那个。我在这儿。没有啊。哎，你跑哪个地方去了？就没看你跳舞后面。我在那里了。啊，在那个爸爸那里。哦，你爸爸来吗？来了。你昨天我过来了，我昨天去跟我朋友去吃饭，然后我过来的时候我还问，我说你在不在境外？结果你没说话，所以你去。昨天在这啊，在这个地方没去。没去。他说他们在。你也好冷嘛。昨天他们到秦皇岛。今天去新阳过吗？不应该不去吧？今天天气正常了，9度。今天9度。给你发信息都不看的。哪个？发信息啊？抖音都没开呀，开都没开。我给你发微信啊，我昨天问你，我说你们在不在？我昨天去跟我朋友去吃个饭，吃了饭过来差不多有9点40的样子，我到这儿，然后我去2楼看，你不在2楼。昨天没那个就直接走了，我们在。昨天没哪儿去，直接就走了的吧？去个全早。哎，我们放哪去啊？你不可能走，专一跳完你就走了。
可晚了，反正。反正我昨天吃完饭10点多就回去了。我就过来了。我吃完饭我坐地铁嘛。啊。我从那个金牛万达，我就直接坐到这个境外来了，然后我就到2楼去看，我看你不在。这个我还问了你，你也没看我发的信息，我还问你。没看嘞。昨天9点40我就到这儿了，我看你不在。昨天我跑哪儿去了？在哪儿？然后你没开枪。昨天我们跑哪儿去了？哦，昨天我们在旁边的嘛，撇到我们和那个武将模他们那儿耍，撇到和那个明明韩国那个一起玩。嗨，我昨天我吃完饭。看到那个10点钟。我9点40就到这儿了，到那个2楼，我看到你不在，我还问了那个老头儿，他说的没有看到你啊。我找拉姆巴跑哪儿去了？你们在那边。怎么去看拉姆巴和那个人肉啊？他们应该去那边去了。所以你们在那边拍摄，昨天太冷了。就是啊，拍了没什么，没拍啊，我就直播啊。后来你又回去了。我就直播啊，就是永吉。他们红花了，跑哪儿去了？他们没电了，操了，没电了。我说的他们手机没电了，哦，相机没电了，哎。昨天那个福建的，他说的他们到启阳宫去了。哦。我说我没去。这太冷了，没去。王清还来。这些感觉就一下就出来。
麦浪草，麦浪草，列出的没有？麦浪草，那不大，麦就是武大郎的郎。不大的，麦浪草。对，没错。快读书了，马上开学了。我觉得他还可以，那个搞就过2个人。如果有那种跳的不好，或者然后动作跳错了，就不好。有啥辛苦？跳舞的才，你跳舞的辛苦，你要跟我们说我们辛苦吗？我们还辛苦。呀，朋友们，那么大家都说你个帮助国际出国唱跳，呀，我哩呀，朋友们说就来，国际唱跳，哎，他牙齿都不敢刷。那这个拔了牙齿都不敢刷了，拔了几颗，牙齿松了，有的牙齿松了，太黑了。以前刷了，牙齿他始终觉得人牙齿不是很好。没有好多个，以前要刷，我老婆跟谁他刷，现在现在刷的少。完了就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就在这儿领舞吧。我这里不在，我估计在要回老家。哦，回头走啊。而且跟这儿走下，那可以拿拍合影。这里拍吗？你们两个可以吧？他们俩是。他们拍走拍。音乐有啊。那边雨后那儿有啊。等一下。音箱吗？把音箱打一点，还有谁音箱打？他们两个先拍嘛。哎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放过啊！1、2、3，对，往前靠近他来，桌上唱不？跳什么曲子？桌上唱不？卓然长桌上唱不？就是那个，就是刚才跳那个卓然长舞。对。就这个吗？就这个吗？带一下。你回去几天？应该要1个月吧，这次有点久。家里有一点事情。这个直播都是顺便放到一边，放到上面，管他不管他，看那个不用管他，反正别人也有看的看嘛，不管他。
2楼。照应不到。哇，还没补上，三人太多了。可以。其实那个在中间，它还应该在中间了。但是它中间是足一条的，它编舞才他的，它编舞。他编的啊？对。这是他编的呀？他编的舞蹈。苏拉哈。叫不是叫瑞瑞。叫瑞瑞啊？对。他们一家都跳舞。是不？他跳得好。你就那种大在，大家走过站啊，走站门啊，成都来个。
的站桩的，算起跳。跳什么？献个之身。你还在室外这些，要不然写了个这个多好看。比较高一下1.7米几。那个1.7这个。这都是马卡错，这都是杨金，也是将近1.7米，杨金。太多了，他们看的这么多。啊，看他不行高。他站后面的嘛。他交叉了，不然的话全部都走出来。后面那个嘛，对啊，1.7米。看到那个鱼汉都1.7米几，看嘛。交叉到那个。看他们跳。哎呀，好什么？1.44。好味的。当师傅考比这个。臭味也可以。他把肉都加上算了，反正都40人了。他往左。对了没有？他一起嘛，他们一起吧。反正都5个。哎，他走。4个可以了。他加5个。我交叉到这边来拍吧。加个追踪。没让你抱过来的吧？哦，没事，等一下，好像是本人。来吧，跑上来走他就可以随便摸。它叫什么来着？花花。翻了，翻。一个。腰，我要跟他腰针。还是300多斤。现在少了吧？那都是上场了嘛，上场。绿色的叫永喜错啊，永喜错吗？永喜错。永喜错。另外一个叫因为小一点的叫那个叫当球歌嘛，和球场错在一起。你们还要什么歌？永喜错搞错了。什么歌还要找？都有啊，他们都有。永喜错，我都不好意思搞忘了。那天我拍的视频还没发给他，他妈妈找我要，我还没给他呢，搞忘了。可以啊，韩语嘛，韩语。怎么翻译？但是在这个酒店里只有扫码扫拍下来只能翻译。我不会跳的时候我就看到你那个。
你们去年过年的时候来的是吧？然后我3、4月份我才看到这个，然后我4月份才过来开始学。那你其实还跟着这个。对，我学的比较快。老师，谢谢。你好，好。这首歌叫啥名字？这首歌。啊，对啊，我的名字。他们俩放了一个。一下记不起了。我的有点长，这个音乐有点长。一般都要进10，我们家那个也是400多。加起来进这个给人哦，那不清楚哎。哦，你们4个人一起跳，那个就没有数据。我东西。我看不懂。好吧。应该是给瑞瑞会买咖啡的。对，也缺海瑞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领域。考虑一下吗？
说的这个是这个叫献国之声，献国之声，这个。张老师，你帮我拍发音发给我嘛。我相机没变了。好吧。小李哥，你怎么在这里？这个里面太多了，是吗？它不是，其实都一样的，都一样。转这边眼光比较新嘛，只是说，这那边都是天天见的那种，这种是很多天见一次。樟木和那个。
请收起来。他和桌上两个票吧，两个票好看。这个衣服挑了好多次了，吴敏说的。重新来。单独来一个。单独下去可能快一个。捉住了，捉住了。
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，来。20。工资拿出来，按照工资。我的妈，现在这么热闹！我在前面，会啊，再往后一点来。查尔斯，查尔斯。好，我看看啊，记得拉开。我这拍不到脚。哦，还在，我这个是看。啊不，别往前，往后。往前我拍不到脚。小一点。你这个刚刚。嗯。
Amen.